开始。贝斯科，我的理解，从云手开始认识他。云手是赵宝跆拳的核心理论之一。比如说，我们代理家，他的云手是这样打的。当你的手到这边的是左边的，右手到左边的时候是背，我背人顺，叫背撕。当这个云手走到顶点，这终点极点，就开始缠丝了，背撕缠丝。这个云手就是背撕缠丝，背是扣。当给人交手的时候，看背撕。背撕缠丝扣，打人了。看清楚这意思了没有？嗯。背撕，你看，他来呀，你把手看看看，看我是背撕看。嗯。背撕缠丝扣，他出去了，扣就打人了，也就是迎敌，扣在一起，刚好把人手扣住了，你就背了。本来他顺的，现在他被斯扣。还有一个我自己的认识，一个太极突然打的话，最后一个野马分数看，打高难马，这最后一个野马分数是这样子看，背斯缠斯扣，我这样打，刚好和那太极图是一样的，背斯缠斯扣，扣左手，另外一个手，看说清楚了没有？嗯。是不是和太极图一样的吗？是，这不是野马分是完了以后看，我背用右手看，背撕缠撕到这缠撕，扣，打人了，就这样。嗯，好，谢谢。